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欢迎大家再次回到来阿 N 与阿 Lam 频道。今天继续跟大家分享白雪仙的演艺列表。今天由1952年开始讲起。1952年的5月，为情颠倒，白雪仙饰演陈平仙，同剧演员任剑辉、周昆凌、张英、张活游。1952年5月，酒楼戏凤，白雪仙饰演李凤，同剧演员任剑辉、欧阳剑、王超武、陈露华、郑坤绵、任冰儿。1952年5月，歌唱伦文嘴，白雪仙饰演春花，同剧仲有新马师曾、王超武、欧阳剑、马少英。1952年9月，红白牡丹花，白雪仙饰演白灵，同剧演员吴楚凡、红线女、张活游、马思曾、王万妮。1952年9月，两个歌王，白雪仙饰演蔡燕芬，同剧仲有马思曾、何非凡。1952年9月，戏迷情人，白雪仙饰演雪艳芳，同剧仲有任剑辉、张活游、周昆凌、欧阳剑、或伊秋水。1952年10月，吕布戏貂蝉，白雪仙饰演貂蝉，同剧演员有任剑辉、刘克轩、张醒飞、陈醒章。1952年10月，生红娘三戏将军水，白雪仙饰演红娘，同剧仲有新马师曾、梁醒波、郑慧心。1952年10月，才来自有方，白雪仙饰演梁芳莲，同剧演员方艳芬、张英、梁醒波。1952年10月，舞台春色，白雪仙饰演白少美，同剧仲有任剑辉、何非凡、紫罗莲、张活友。1952年11月，火烧阿房宫，白雪仙饰演楚飞，同剧仲有任剑辉、陆飞鸿、徐仁心、陈露华。1953年11月，一对胭脂马，白雪仙饰演马玉芝，同剧仲有红线女、张英、任剑辉、吴会。1952年11月，歌唱十二钗，白雪仙饰演白玉霜，演员仲有任剑辉、梁醒波、欧阳剑。1952年12月，老婆皇帝，白雪仙饰演龙美玲，同剧仲有梁醒波、王超武、曾南思、余明。1952年12月，神妻无数，白雪仙饰演陈素贞，
同劇仲有任劍輝、陸飛鴻、歐陽劍、陳露華。1953年的二月，慈善紅伶歌唱大集會，咁呢個就係將一啲紅伶嘅片段剪輯埋一齊嘅，咁相當之多人參與嘅，咁有白雪仙、新馬師曾、羅燕卿、任劍輝，咁另外仲有紅線女、周坤玲、黃超武、歐陽劍等等啊。跟住去到1953年嘅二月，凌王艳史，白雪仙饰演王小庚，同剧演出有薛觉仙、任剑辉、欧阳剑、陈露华。1953年嘅二月，佳人有约，白雪仙饰演王玛丽。同劇有何非凡、方艷芬、陳醒章、莫允霞。1953年二月，賣花讚花香，同劇演員有何非凡、任劍輝、羅燕卿。1953年的二月，歌唱海棠紅，同劇的演員有新馬師曾、周坤玲、吳楚凡、伊秋水。1953年的三月，紅粉多情，白雪仙飾演歌女露絲，同劇的演員有何非凡、周坤玲、鄧寄塵。1953年的四月，密韻，白雪仙飾演陸雲姬，同劇參與演出的有何非凡、方艷芬、梁醒波、黎敏。1953年的四月，胡桃胭脂客，同劇還有任劍輝、石燕子、周坤玲、黃鶴星。1953年的四月，骨肉喜重逢，白雪仙飾演洛秋霜，同劇演員有吳楚凡、何非凡、黃楚山、夏寶蓮。1953年七月，1953年的五月，司馬琴挑寡婦心，白雪仙飾演卓文君，同劇的還有任劍輝、歐陽劍、陳露華、張月儀。好，今天跟大家分享白雪仙的藝術人生，暫時又暫告一段落。喜歡這條片的朋友，請大家留言、點讚、分享，亦都希望大家多多訂閱我們的 RN 與LM 頻道。好，下條片再見。